据说全世界至少有900万人是同一天生日。不知道看到这条视频的人有多少是同年同月生的呢？我是3月28号，那你呢？有人吗？能不能把我变成素素的样子？素素是谁？为什么要变成她？素素是我们办公室里最受欢迎的女生。来尝尝我给大家点的黑椒牛肉，哇，好香！我要尝尝。我也要，我也要。我可以和你们一起吃吗？别了吧，感觉很不卫生哎。吃了后牙齿会变得和你一样黄吧？叔叔，你衣服好好看，链接发我一下呗。我只衣服好看，妆也好看呀。我早就想问口红什么时候了，我也想买一支。叔叔怎么那么完美啊？因为叔叔是仙女啊，仙女都这么完美的。你们太会夸人了。你这衣服怎么那么熟悉？你以为穿相同的衣服就跟素素一样啊？听说过弄出笑品没有啊？就是看那一口大黄牙。只有变得和素素一样精致漂亮，我才会被大家喜欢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风格，干嘛要千篇一律？你底子并不差，我帮你打理打理。可是我的牙，你可以试试这款日本原装进口的狮王齿力加酵素美白牙膏，含有高活性的 Dex Pro 日本酵素，强力分解牙刺，真正有效的美白牙齿，好用不贵。哇！可是这样他们就会喜欢我了吗？唉，帮人帮到底。